我是天玄冰冰。我们这不是讲开始打保险吧？啊！路线6个。嗯？好出啥？遇见第一只宝可梦。新的成就，领取1件领取1个套。未完成当前进入格子任务。用捷拉奥了。啊，有新宝可梦吗？没有出这个东西，漂亮！我真帅。因为我在看着。明天要不挑战看看能不能完成这些。第一次对战，你放的这个宝石是什么？这个宝石吗？还是不要过了。挑战。没结束。开始。咋这么多东西？这个嘛。锁定。这两个画出有什么区别？在这个图片的时候可以看得出来有什么区别。猎鸟路上。假客人哇！真的很想要啊。这个假客人哇！预备，开始。游戏中央区，这边打起怪兽，劈开这里面。你这个到时不要跑了，你残血，高速移动。打不打？刚才不是打得很嚣张吗？我打。